转来到现场，咱今仔日原本要来探讨囡仔人，尤其呢，明仔是儿童节，囡仔人到底应不应该来学才艺？那么所谓应该甲不应该，到底是啥物差别？是啥物考量？咱今日来现场邀请到4位来宾，头一位台师大台文系副教授曾家颖曾副教授。主持人好，大家好。那么第2位艺术工作者蔡婉璇。主持人好，大家好。那么第3位呢，文化评论家李正良李老师。主持人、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那么第4位，咱台湾青年民主协会理事长张玉明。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那么今日咱先来讨论这呢，实际上是因为一个综艺节目啊，内面讲到吼，一个艺人带着伊的查某囝来表演这个cello，吼啊，结果呢，因为这个主持人啊，甲现场甲警体讲啊，你的音嘛袂准啊，警体讲啊，你这会使表演吗？哦，这个妈妈吼看起来而且佫甲警体讲囡仔看起来面吼凹凸凸。看起来佮无啥想要学，哦，人个妈妈吼，毋知是见笑转受气，还是讲太无互伊面水吼。若是讲不要紧，你查某囝你若无想要学，你就莫学不要紧。结果吼愈闹愈大，大家就开始讨论啦。网络顶头咯就出现讲，对啦，阮细汉时阵拢叫爸母逼着啦，吼，爱学即个网络声量时代无用才艺啦。头一个珠心算。第2个书法，第3个画图啦，第4个钢琴、电子琴，第5是笛笛，吼，第6是舞蹈，第7是机类游戏，第8是武术，第9呢是这violin 甲这个 cello， 第10是一摆轮啦，一摆轮啦。我本人啦，我本人啦，1、2、3、7拢学过啦。即马嘛是一个现象啦，吼嘛无效啦。但是咱请到曾教授吼，是即个反面教材，是吼学甲真好，佮学甲吼会当去专家，吼学甲吼佮然后专家，咱曾教授你甲咱讲，而且讲恁后生也咧学琴，我想问你，你的态度是啥物？囡仔人学才艺，你阵是学是爸爸妈妈逼你，还是讲？拄好，伊甲你请你去，你也感觉讲袂歹，你就学落去，是啥物情形？好，我可能今日想讲，主持人邀请我来吼，有一个原因，可能是因为我细汉的时阵，就是所谓即个金童哦，就是讲琴童吼。我原本就是读即个古典歌小，台北市古典歌小的即个音乐，以前是叫做自由班呐吼。迄个时阵考试是差不多300-400个人考，才出30个安尼。迄个时代，到即马我2个双生仔囝嘛，伫个古典歌小的音乐班，即马改名叫做在个班吼，一个无共款的名称。过去的即个时代精神吼，甲过去的即个世代的经验条件，甲今日当然是无相共吼。所以讲，伫个即个过程当中，你嘛会看到即个时代的转变。我家己细汉的时阵吼，是因为爸爸妈妈有一天我坐伫个妈妈的钢琴吼，那个伊咧弹琴几个音嘿，妈妈都讲哇，这就有天分的吼，咧，甲查某囝送去学钢琴嘛，是安尼开始的吼。伊甲你送去迄天，你敢有反抗？其实我嘛足爱迄种，就是爱耍安尼。大人都会鼓励讲你足够的。食补囡仔。嘿，囡仔就是我就是爱这味，就是大家人甲我鼓励，这种经验，互我有足好的一种正面一寡就是 feedback， 我就足介意。但是这个过程当中，嘛定定咧思考，因为音乐班直直卡就是讲拄我主持人所分享的吼，你10项内底，你讲你。4项的，我逐项拢有，除了第8项嘿，等于讲，你细汉时足无用的，足无用嘿。但是妈妈嘛是，甲爸爸是，一个人做主动，一个人做我的司机，拢好路啦，再来再去有影。这时间安排真厉害呢。时间安排真啊，就是，而且我阁是音乐班，所以我逐工爱弹3-4点钟的钢琴，加我阁副修是 cello， 所以阁爱练 cello。迄阵是敢会厌弃讲，我是安怎来学这？当然是会发生一寡少心事的代志，譬如讲我就想要看小说，所以我就甲迄琴，譬如讲小胖的物件我背开，了我就甲即个小说放伫个
敢会使讲，爸爸妈妈会看到今日节目，嘿，摕啊，我就反正大曲嘛，都拢背起来。可能5分钟到10分钟的曲，啊，我拿看小说安尼。啊，这当然真紧就互妈妈发现到安尼。但是就是囡仔嘛是伫咧这个过程当中找到一寡滋味甲趣味。对，你伫咧这个过程当中，你知影讲，咱即个逐工的即个练习之间，啊，你会当安怎，就是甲即个你家己的一寡个性放伫咧内底，啊，找到一寡快乐。但是我感觉这，我嘛要替，就是讲，咱今仔日所有的台湾的爸爸妈妈讲几句啊有诶啦吼。伫咧即个咱的社会学者拿佩加伊的即个一本册叫做《拼教养》，华语叫做《拼教养》吼。伊伫咧即本册内底其实是有写着，伊讲过去咱拢感觉讲咱东亚还是讲台湾的父母吼，为着囡仔学遮尔侪才艺，也是学遮尔侪物件，也是讲送去补习班学英语啊，吼啊学即个华语的作文啊，吼来补遮尔侪物件，是要为着要互家己囡仔有竞争力。啊，要爱民主，功利主义，要甲人比拼，其实毋是安尼。伊用另外一个角度去思考，访谈足侪家庭的，无论讲是倒一个阶级的家庭，其实拢是爸爸妈妈拢是拼性命，要为着吼，互囝吼永保安康，都是互囝会当看会当后摆生活工课，会当过了较舒适。所以迄个竞争力的背后，其实是爸爸妈妈。足烦恼，足惊吓，后摆家己的囡仔敢有法度，会当诚做一个做代志，会当做啊较好，所以是一种保身体的概念。保身体就是讲，互囡仔会当买一寡安全，吼，买一寡保险，所以这是情感的出发的一种教养的方法。东亚的父母啊，而且因为东亚的父母有迄种学历。就是第一的这种概念伫儒家的思想，排第一啦。对啊，这个都是因为这种考试引导教育，引导这个教育，所以讲若是即马咱讲这个核心的素养，即马是教育部咧推动的，啊，所有的爸爸妈妈都开始送囡仔去补这个所以在这个环境条件之下，老师你有赞成讲？啊，父母佮继续安尼推送即个，我啊送你去在个，无经过囡仔自主的选择，你有赞成？我是感觉讲吼，爱你所学，学你所爱，这8字我感觉最重要。哦，这真困难呢。嘿，譬如讲，有的囡仔佮懵懵渺渺啊。对，啊，你著爱互囡仔甲伊讨论啊，愈来愈大汉学一个啊。一开始可能会当逐项拢学看卖，但是豆豆你就要开始熟啦。譬如讲，我会甲我的囡仔讨论，因去读音乐班，毋是我叫因读，我一定要讲。伊家己甲我讲，妈妈，我要考音乐班吼，是安尼，我搁颠倒甲因考劝讲，这是最辛苦的一个代志。啊，我感觉就是讲，我家己学遮尔侪物件，其实嘛是慢慢啊，我就经出我家己，甲爸爸妈妈讨论，爸爸妈妈嘛是较民主派的吼。但是我相信，足侪爸爸妈妈会讲啊，囡仔即马毋知，啊，你是要安怎甲伊讨论？但是你看伊家己即个囡仔伊的秉性，你就知影，伊就是较活泼，伊就是适合去运动的，啊，伊就是较可能较内向，你就是会当互伊有做其他，譬如讲文章啊。创作啊，吼有诶无诶，我感觉这学在嘅本身是互囡仔一个去熟悉家己诶过程，吼啊，尤其是你爱学甲一项物件，你爱用你诶青春、你诶时间，就糜烂去做即项代志，糜烂去做即项代志，然后你开足多时间，你嘛知影讲伊诶即个心血伫倒位，以音乐来做的吼，音乐诶表达，拢是伫咧你诶技术已经有一个。程度，你才有法度去讲表达，所以讲这表达真正。你安尼甲恁囝讲，恁囝敢听有？所以我拢陪伊练。哦，用背啦。嘿，迄个背练，毋是讲妈妈伫咧边仔咧，家己咧耍手机，毋是。我是一抓一抓甲伊斗阵。但是嘛，爱你会捌啦，啊若毋捌的家长是要安怎？所以我感觉第二个就是讲，家长本身若是讲 plus， 就是讲，譬如讲爸爸是围棋的即个高手，啊上好，若是囡仔嘛介意，安尼就是一种真好的一种互动的经验安尼。所以迄嘛是爱有家庭的条件、个人的差别。我感觉这就是爱每一个囡仔，家己爱就是营造一个适合即个囡仔的一种路线。适才适性，啊，佮适家庭咧吼，无一定啦吼。蔡老师，啊你咧，你本身这10项，你才有几项伫的？我细汉的时阵嘛，我细汉时阵学过毛笔字、画图加舞蹈，
过舞蹈敢若入门尔。所以不少啊呢。我后来就是为迄美术方面一直发展，我国中、甲高中、甲大学拢读美术。哦，还是真早就分流入去安尼。对，我做细汉的时阵，阮亲戚囡仔嘛有学一寡音乐啊，啥物啊，阮爸爸就问我讲，你较想要学音乐，还是美术，还是你要学两项的，我嘛会使支持你。啊，因为我看到吼，我的表妹啊，拢在练钢琴，但日拢互人压，互人逼，啊，咱痛苦练琴，我看到就惊。我讲我无爱，我要练，我要学画图，所以我想要自由自在，较便当安尼。但是迄是因为看到伊，啊，你知影疼，所以进来学这个画图。但是目的较画图嘛，真辛苦啊。袂呢，较轻松呢。所以这嘛是你个性。是适合嘛？应该讲，我本身就对迄美感的物件有感觉。老师，我要甲你问吼，听你头仔描述起来讲，恁厝里的背景应该还算个会得过，所以爸爸会问你讲，不算是普通，相对来讲啊，就会得过嘛。啊，爸爸才会问你讲，啊，你要学这项啊，学迄项嘛。我会记得我小学当初，大家拢话无半项，翁仔票摕的就是这项啊尔。是。会当算搁较赞，会当算搁较赞嘛吼。所以你讲到底，你有赞成讲囡仔多学才艺，还是讲什么态度对着才艺？尤其吼，明仔载儿童节啊吼，咱即摆拢真注重儿童的福利啦吼。你安怎看待这项代志？我感觉帮囡仔留较侪时间。较重要。另外，我同意主持人拄则讲的，就是看家庭，看每一个囡仔伊的才情甲伊的品性，来去家长其实伊上爱学的是伊爱学会晓观察你的囡仔是啥物款的囡仔，啊，较去看伊需要帮助伊补充，还是讲支持伊的兴趣。两项可能拢爱去考虑到，啊来就是家庭经济，你有法度有才调。你有借材料，你去学1点钟3000块的钢琴 ，OK。你较无遐尼有钱，你1点钟500块乌克丽丽嘛会使啊，对。我感觉无一个绝对。绝对的啦。是。但是老师你讲的真趣味，讲家长爱先学讲爱观察囡仔。你敢毋通举一下例，讲安怎观察囡仔什么面相安尼？有诶就查规工好呆看电视安尼。其实你陪落去就会观察到，是爱陪。嘿，你陪，你互伊含伊互动，含伊讲话，囡仔一定会展现伊的小可伊的面向，伊的兴趣。伊若是规工拢哭总坐袂牢的，你就爱去考虑伊啥物款的物件适合伊先入门，啊，慢慢学较有法度专心啊，较去学另外的物件，啊，慢慢较大，啥物时间会使先甲伊骗入去。啊，什么时间会使开始和伊讨论？咱会使甲骗入去哦。当然啦，当然会使骗囡仔。那有的人讲袂使啊，那绝对性爱尊重囡仔。应该是讲设一个局，互伊大家去看卖嘛，试一下水温嘛。试一下水温。对，互伊愿意，因为有的囡仔吼，伊本身展现出早就有伊的兴趣，有的囡仔伊可能较无愿意去试新的物件，啊，有当时啊，你可能有的囡仔需要你杀伊一个。有的囡仔根本免杀，伊就一直要求你，伊想要学啥物，所以每一个囡仔实在是无共款啊。啊，毋过我感觉学才艺毋是绝对必要的，啊，毋过绝对是对一个囡仔的精神的生活会加分的。啊，咱即马我感觉讲无路用的才艺，即个方向是足奇怪的。对我来讲，啥物是无路用，啥物是有路用，咱是讲。有法度趁钱，安尼我感觉有一个标准，因为这有一个社会经济标准。啊，毋过有路用无路用，真的是大家去感受的。这有影啦，这吼，这个曾主吼，咧讲啊，讲无用之用啊，为大义啊吼。我即摆学所罗门吼，学到4、5段，啊，大学的时阵去教这珠算班，1个月业绩赚了足济啊。但是即摆无半项，嘛无可能转职，啊，这人生加一个趣味安尼啦。对我来讲，所以你讲有用不用，这真歹讲。李老师，你感觉
囡仔对着在业，啊，甲家长这三角位，这关系是啥物？这吼，有啥就讲，迄个有用无用啊？有啥就迄个家长吼，逼囡仔去学嘛吼。啊，有一句话就真出名，就讲我安尼是为着你好。这句话吼，在讲伫台湾吼，真侪家庭内底吼，真侪父母会安尼讲。啊，其实咱爱讨论就是讲啥是好，吼，其实这是一个家长邀囡仔吼，互相的这个互动。啊，拄讲到这个《拼教育》这本册吼，啊，其实就你讲真侪迄个父母心内迄款的紧张。啊，有啥讲起来就讲，迄个父母吼，家己吼。什么欠啥补啥？啊，少年时代，父母想要学钢琴，无学到，欠栽培，啊，就要互囡仔来学钢琴，吼，啊，等于是讲家己的梦想放伫家己的囡仔的身躯顶，啊，互伊去学，啊，伊无愿意学，啊，我这是为着你好，啊，你爱去学，吼，啊，这是一种嘛，嘿，其实背后吼，有家长家己本身吼，无，而且吼，李老师，有的是吼，有的囡仔有天才，就硬歪学哦。啊，对，这嘛有可能。我嘛拄着迄个朋友的囡仔，明明都有天才，看了就知。哦，这音乐哦，音感足好，伊就歪。对。啊，像这种要安怎？这有那是像拄啊两位拢有讲到吼，你爱陪囡仔，因为拄啊讲嘛，讲你要学一个物件是家长交囡仔互相的物件，伊要甘愿去学，你前提其实是有一个家长交囡仔的互动讨论的过程的结果，伊才会愿意去学。啊，无即摆囡仔哪有遐好迄落，对啊。啊，其实咱即摆伫讲的，佫算讲是迄个啥，家长基本上吼有时间。哦，去讨论教囡仔即款的状况。对啊。啊，其实即款的状况之下，咱佫会使讨论到讲，啥我是为着你好，即个好背后其实有一寡，即几年来咱会看到一寡中国的因素，中国式的教育入来台湾即方面。大概10年前有一个虎妈嘛，哦，啊，其实咱会使注意到讲虎妈模式，其实迄个时间点差不多是中国模式。哦，起来迄个时间点，两项是合做伙的，就讲个人叫真严格的教育，这是合理的。你是无个人的，啊，这叫这个物件叫中国模式，这是哦例外哦，来伊逻辑是共款的。啊，佫一种其实是咱较无去注意到，就讲咱即马讲的是讲，吼，这个家长有真侪时间，互去教囡仔。交通即款的状况，啊，但是有一种是，我是感觉足少人去讨论，就是讲，咱即摆去迄什么大卖场吼，去看囡仔即摆咧读什么册吼，足侪迄款什么《弟子规》啦，《三字经》啦，啊，这有那是对中国啦，因为中国即摆习近平时代开始重视所谓即款儒学吼，啊，因即摆小学的教科书内底吼，迄个所谓的儒学的迄个内容吼，嘛更较增加。啊！伫咧中国伫杀即个儒学因为内容较抽象嘛，啊上来决定讲伊个内容是啥，啊官方伫管嘛，就讲官方伫诠释讲吼，伊这儒学内容吼是啥物。会晓背文章，会晓暗念嘛是一种才艺啊。对，啊，就是伫台湾你爱注意着，即啊《弟子规》叫三字经，啊，这所谓这国学有人伫杀哦，啊，并且。伫个大卖场，你看到真侪册，俗啊卖啊，啊，迄其实是中国版你直接，哦，都甲印刷出来嘛，俗啊卖啊，俗啊学啊，对吧？啊，这无形当中嘛变做一款的，吼，咱爱去思考，就讲好是啥？我是为着你好，这个好，反正我在意个背后，其实有那有一个价值观的问题，像是对囡仔，像是对这个社会，啊，咱最后爱讨论是讲，咱是希望培养出一什么款的囡仔出来，这才是最后上重要的问题。李老师他所讲的吼，这第一背后价值观，啊，有一种吼，你他所讲的三位人讲着家长的竞争观念啦，咱吼教改30年啦，改到即马吼。上需要改就是家长的竞争心态。我感觉认为啦，我唔知影吼，玉明吼，虽然你爱内面上少年啦吼，但是恁的感受吼，一定甲阮这代无共款。你讲看诶？我是感觉讲，伫即摆的事件就会使去看到，这小 S 甲这来宾是叫做蔡慕妍嘛吼，伊两个冤家吼，伫现场啊冤家吼冤到这网络内底吼。啊，但是
冤家伫后来就无看到这囡仔人到底是咧想啥。好，这囡仔人出现一次，就是这部内底。好，但是伫网络内底，吼，还是伫这新闻内底，这囡仔人到底是安怎想的？吼，其实你没办法得知啦，你无人去甲伊问嘛，吼啊，就是可能只有这蔡慕妍伊妈妈知影尔啦，吼啊，这就是咱看到足侪这情形，就是讲足侪爸爸妈妈，吼，伊伫囡仔人咧学物件的时阵，伊足少的时阵会去甲伊问讲。啊！你为虾米想要学这？可能伊是家己想要学的哦。啊，但是你无去问讲，你为虾米想要学？吼，就会有这结果，就是讲咱大汉以后来回头去看，就是讲，这哪会无路用吼？啊，但是我家己吼，这10项内底我学过超过一半啦。哦，你嘛是真无用哦。我即马是27岁。啊，你是逼迫的，还是家己注意的？一半是我家己想要学的，所以讲我讲实在话哦。因为我有一个姐姐，我甲我阿姊讲，因为我阿姊会去学足侪物件。啊，伊也嘛是去用逼的吗？所以我唔知影，我唔知影伊甲我妈妈讲的过程安尼。啊，毋过我看到伊学足侪物件，我就会甲妈妈讲，为什么伊会使学？啊，我还袂使学，啊，你是不是偏心啊？呢？我妈妈就会甲我沟通，我觉得这个沟通就重要，因为讲伊就会甲我问讲，这叫辛苦的哦，唔是你看这些可能去补习班啊，可能看起来就快乐的，唔是安尼哦，这叫辛苦的，因为你逐礼拜可能爱有2天，吼，你就爱家己去练习，还唔是去补习班啊，转来就无代志安尼，吼，他就跟我沟通讲，这一学是。可能是3天5天的代志哦，唔是你即马看到的这足快乐的代志。伊甲我沟通以后，我就会家己有一个画面是讲，好，我爱变做一个安怎的人，可能是3天以后、5天以后，我感觉这足重要，因为我可能唔是要学足厉害的、足牛的吼，唔是要靠这食饭，啊，可能我是要去交朋友。因为我看到姐姐安尼足快乐的，我想要变做安尼，吼，可能我想，以后我会使靠这变做我家己的兴趣，吼，唔是讲我要变做一个专家。足细汉囡仔，够有通想到遐济？其实我是感觉讲多方尝试，你就会使慢慢去想这，因为我即马安尼夜头去看，我以前学直排轮。哦，迄时阵是感觉讲，台湾乃有这足侪这直排轮场会使家己去溜直排轮。啊，但是我国中以后大学嘛无这直排轮的所在会使去尝试啦。啊，但是现在毕业之后，其实甲这我统统去小巨蛋。伊拢袂使安尼，就是很快上手安尼。啊，我穿了那个冰刀鞋，很快就可以溜了。所以讲这个就，我是刚刚讲，这是我可以跟其他一些同学聊的话题啊。吼，这就是我感觉讲，在你唔知影是虾米时阵，你大汉以后，你的生活多姿多彩。嘿啊，这就是我足快乐的一寡代志啊。我无讲我要靠直排轮食饭啊。吼，但是我嘛是足快乐，我袂感觉讲，这就无卵用的，所以这就是对我来讲的意义啊。但是我听4位吼讲起来吼，我有一个问题，可能遐4位吼，咱斗阵来甲我解答啊，就是讲，这在个本身这个议题吼，就具备一种阶级性。你处理就爱会得过。你才有通讲着讲你要学在地啦，还是讲即摆学校本身的教育之外，伊就提供你认捌这种物件的机会，是毋是在正式的教育内面，就应该也有囡仔有这种机会？譬如讲社团，譬如讲在囡仔班的社团哦，毋是咧国中、高中啊，因为咱即摆108课纲就无用器材后头学到这在地啊。所以，这囡仔若要互伊有时间去学在个，一定要压缩伊其他的时间。头拄蔡老师也讲啊，囡仔要有空白的时间啊，会到底即要安怎铺排？譬如讲，你家己的囡仔，伊即马音乐班，哇，这音乐班一定是占足侪时间的啊。
佫有其他的物件，要安怎处下，这之间要安怎想？其实一开始吼，若是以阮家己做咧吼，一开始我其实是用一句话甲囡仔开始讲，咱要来学啥物物件，是讲，譬如讲学琴、钢琴，我甲伊讲，妈妈要送恁一个礼物，啊，这个礼物你一世人，你可能想着妈妈，你就会想着，你若想要想妈妈，你就会当甲这个礼物摕起来享受，啊，迄是学这个。因学钢琴的第一天，我甲因讲的话，啊，我嘛想要甲大家人分享，就是讲在家本身，伊当作是一个礼物，毋通当作是在家，伊毋是一个在家，伊是一个爸爸甲妈妈，还是讲学校老师，你家己会晓啥物？你要甲囡仔做互动的时阵，真重要的一个物件，这是你要互伊的礼物。啊，这个礼物你要用你的一生来送互伊，囡仔嘛要用伊的一生来享受。啊。学校嘛是共款，学校有足侪老师，其实逐项拢会晓。啊，因即马即个社团拢有足侪足新鲜的主题，迄无一定是爱开钱，一寡在家，还是讲一寡社团的一寡主题。所以即马学校内面本身有提供即种物件。有，其实迄个社团即马拢就多姿多彩，啥物拢有，啥物主题拢有，嘛有教煮食的吼，啊嘛有教即个譬如讲即个围棋啊，拢有，就是咱即马看会到，外口有啊，迪拜伦嘛拢有，即马学校其实拢足丰富的。只是讲我感觉，无论讲是倒一项，爱互囡仔就是有一个机会，无论讲是你爱空白，互伊空白时间去想代志，也是讲空白时间去家己知影家己无爱伫啥。要伫啥的即个代志嘛是真重要，也阁有即个时间。你若是选择即个物件，安尼好，你即马开始，你就要种面烂去认真去试看觅，这是毋是值得你一生甲你相伴斗阵做伙的一个礼物。是。蔡老师啊，佫有一个吼，你头下讲到空白时间吼，延续他曾教授所讲的，你陪伴吼，阮家己也有囡仔，是，我嘛会亚先呢。当然足仙的，得家己安尼代志就真压榨啊！爸爸啊，要陪，爱你甲陪啊，咱嘛爱自我修养啊，爱陪伊。所以甲送去在家班变做一种真好的导团，你知道？啊，甲送入去，咱就无代志，咱就踮咧手机啊摸画啊办代志安尼，时间到啊，甲领转来。主持人就老实。咱就有影啊，咱的心态。咱如何要安尼家己自我修养？讲袂使咱做爸母的，就爱开时间安尼。你著小可看家者，要安怎来化用安尼？因为阮的囡仔是自学生。哇！你搁较开时间呢？应该是会使安尼讲啦，毋过我嘛是就无爱伊陪伊上久的，我嘛会做先的，所以我嘛会譬如讲因伫画图时，我就紧去做别项代志安尼，所以会先是每一个家长一定会有的心态嘛。对毋过我感觉送伊去补习，还是去学物件，毋是足忝的啊！你爱开车，还是爱陪伊，爱等伊，你的时间拢定伫遐啊。毋过是安怎，你爱问家己是安怎，我愿意安尼做。啊，甲含陪伊，这中间你要安怎去调整你的吼？无，我是安尼想啦，因为宁可伊去送去遐无聊，莫踮咧厝诶啦，咿呀安尼，只甲咁看电视，啊，在咧甲你吵，啊去啊有上无因为咱拢顾囝，啊伊遐有同才，啊通好佚佗，上无学一寡规矩啦，咱是安尼想嘛。但是咧，家己自我反省讲，其实迄内面还佫一个因素，就是讲，甲送互离开离手，咱就通小休喘一下安尼，这种心态，这安尼对啊，毋对啊？我感觉是 OK 啊，毋过就是可能爱转来拄则讲我敢有了解我的囡仔，你了解的过程需要一定无可能先去陪这个过程。毋过你安怎去在你陪每一个人无用的迄个程度无共啊！我是感觉讲，就是亲像亲子的关系啊，即马无解决，后摆嘛是会找着你哦，对无？大家拢知影这，是，所以就是讲，大家有诶，我感觉有品质的陪伴较重要，无一定讲爱足长的啊。
是这每一个考验每一个家长的智慧啦。哦，你有我淡薄仔小可解脱的感觉。对对对，嘿。我想拄则我感觉拄则迄个做迄个节目的迄个讨论的代志，我感觉介尤其是音乐类的学习，介需要家长动用足侪的迄种精神，甲囡仔压力的来源。你讲学其他的物件，介家长压力无遐尼大。我有想过一件代志，因为这个节目的邀请的关系，我感觉是因为家长需要动用的陪伴甲经济的压力，拢是伫音乐相定的，拢相定的，拢较悬啊。对，所以你付出，你想要收回来，所以你付遐尼济精神有一个对价关系。对其实学校虽然家长都要讲，学校即马社团就愈来愈侪活动，不过其实针对即种较针对性的音乐学习，其实是无的。其实我要想要讲一个迄个文化禁用权的迄个问题啦。其实咱的教育部甲咱的国家对即个文化宾馆，其实落实甲也阁无，即马较拄啊开始在重视尔。因为我的囡仔，伊的爸爸是法国人，法国人因对足久以前都足重视文化宾馆，所以因甚至伫宪法，我会记是宪法内面有列讲文化宾馆，这是每一个人的权利，所以因除了学校的学习，第一是因甲学校的时间占用囡仔的时间缩较少的，譬如讲因拜三拢无课。规日拢无课，可能较早平常时较早下课，另外是因补充伫学校的资源之外，阁有公立的学习的中心，这公立的学习中心是艺术的，因是针对音乐、表演艺术、唱歌、跳舞、每一项拢有当参加。音乐内面我会去看因的网站，中心的网站，音乐内面足侪款的，包括迄个乐理学习拢有，是每一项拢会当入去。对，重点是你针对因为伊的目标是，你若是低收入的人，嘛拢会使有权利。低收入的人，所以你譬如讲你是低收入的人的家庭，你是可能差不多拢免费。搁来普通的较中产阶级的是，我有看伊的介绍，譬如讲学一个乐器，小提琴嘛，violin 啊，啥物。是一年可能10000块尔，10000块对一个家长，你敢有出得起？这我 OK 啊。嘿，搁另外伊是有阶级的，伊是有应该讲伊有认证的。比如讲，你要学就爱1学年，你学你搁爱去考试嘛，通过较去后一级。所以囡仔嘛是爱提出伊的想法，讲我愿意学一项，你去学。重点是伊减低足侪经济压力。所以，若是一般的家长，你加学袂要紧啊！你明年想要换别项，我嘛无压力嘛。我咪讲，我开遐尼侪钱啊，你甲换来换去，安尼。这真重要吼。是，这我感觉对一般的家庭来讲，较无遐尼大。你讲哇，我投资遐尼济啊！你无甲我好好学，你无继续学，这种其实是其他的原因来影响到咱对囡仔的教育的态度。蔡老师，这是巴黎地区，还是整个法国？不分乡村、都市，拢有这种设定。每一个法国公民，因会去每一个区，因有一个迄个学院叫做地区音乐学院。嘿，毋过内面有通常嘛是有表演艺术。我的先生甲我分享讲，伊细汉都是。嘛是有差不多的这种中心，就是伫城市内底，还是讲恁兜无足远的地区内底，你会当尽用去。你去，你搁会使洗乐器，你毋免买一个乐器。伊洗乐器，我看即摆的介绍是，violin 迄种普通的乐器，拢西洋的乐器，一年3000外块台票。是毋是大家拢用得起？真好呢吼！这法国人哦，的确较对着这阶级性质真敏感吼。所以伊袂变成讲学习艺术是家长的问题，毋是国家的责任。这有影吼。李老师，你来看吼，尤其咱即样看这个图表吼，其实咱是需要讲家长斗阵来思考讲，在家到底背后是啥物？也许讲。无可能10个拢学歹，你10个拢是
violin 的专家嘛，吼，应该是希望讲，这10个内面出一个，其他9个变做是音乐爱好者，吼，会当了解音乐，会当哦，会讲起来，会当像头拄玉明讲，会当开讲啊，吼，有这个话题啊，吼，人去写小说的时候，你看有啊，哦，这个叫素养嘛，吼，这是背后这个路径要安怎来养成？对，其实我拄仔你看这个排名的时阵，看个唔知感觉对怪怪安尼吼。我就想讲，奇怪，即马台湾这棒球，毋是拢讲台湾是棒球是台湾的国球。啊，看迄 HBO 你拍的时阵，哦，按观众拢足热的。啊，奇怪，这10项在役内底都无棒球，无篮球。啊，其实怎回应到主持人你讲就讲，其实咧学在役，所谓的在役背后有一个阶级流动的问题。啊，其实伫台湾足趣味的，足特别，拄仔嘛讲着阶级的问题，是透过运动。学校的社团有即个篮球队啊、棒球队啊，真侪迄个偏向的囡仔是对即个学校的即个吼篮球、野球啊，正因的第一步啊，第一步后起来就落来就行即条路，所以真趣味就讲，伫台湾足趣味，你讲音乐是阶级就拢足贵嘛，相对来讲拢足贵的啊，但是阶级流动、阶级流动即个物件，颠倒是展现伫运动。啊，透过第一步是透过迄国小的这个社团，哦，啊，因为社团较免开钱嘛，迄相对来讲，哈，爱纳的钱较少，啊，甚至有一寡学校是迄拍棒球队拢规拢免纳钱的，啊，甚至是外口的人来赞助，用这款的方式，对，啊，所以台湾的阶级流动，电脑是展现伫运动，啊，毋是伫文化这地。啊，这嘛真趣味。啊，最后回应就讲，对啊，这最后就爱讲，咱是希望讲，最后咱要培养咱囡仔变什么款的人，哦，啊过去其实你准备今日这个题目的时阵吼，我就有想到迄鲁冰花。来做一句话真有名，哎，那个好囡仔，为什么好囡仔？囡仔，敢现在拢敢若较会晓安尼，啊，其实即摆看来无一定嘛，伊无兴趣啥嘛拢袂晓啊，哦，因为你讲迄册路迄伊就歪学，有钱歪嘛，迄嘛无效，所以咱是希望讲第一步，互囡仔有兴趣，透过兴趣，哦，就讲开拓伊的世界，哦，伊的新眼界。啊，当然对父母来讲，吼，咱慢慢讲，因为学这未来就是行即道嘛，无一定，吼，未来人生的路搁真长，啊，颠倒吼，就讲即条路你交囡仔互相吼讨论，啊，像我囡仔是拢两个囡仔拢各小拢拍棒球嘛，啊去比赛去看，啊看了搁来讨论，啊，这嘛是一种沟通嘛，啊是透过即款方式，你就爱想办法开时间，啊对啊，就囡仔时间是上重要。对啊，你讲的话囡仔较会听，啊你听囡仔的话，较会变成爸仔囝安尼。是，来玉明上后尾。是，我是感觉讲拄啊庄老师讲的这拼教养，因为我家己嘛是学这社会系啦，所以讲咱社会系有一个就特别的代志，就是讲我们会常常反省自己啊，但是呢，咱读这大学的，就是讲是就有钱的一群人安尼啦，所以讲很常会出现很多的这囡仔是自细汉就学足侪物件，吼啊，家己安尼夜头去看，是我家己的兴趣，也是讲爸爸妈妈，其实你会使发现讲是爸爸妈妈有一个焦虑，啊，这些焦虑是讲他没办法真的教你很多，啊，因为他自己也没学嘛，所以讲，嘿啊，因为他这个是面对风险的一种方式啦，所以讲有。主持人对我讲的是照顾的面向，也有面对风险的这个面向。